总公司的徐总经理为各位家长带领一下目前小学的一些教育，然后后面第二个阶段会由安亲班主任会为各位家长做说明，然后第三个阶段会由我们董事长为各位家长说明安亲班美语还有补习班的一个注意事项。那我们现在借由各位家长热烈掌声欢迎徐总经理，谢谢。各位家长晚安。晚安。其实我回答，我觉得我刚才想一件事情哦，我说因为我是宜兰人，我家就是罗东的旁边来讲，我也读高中。那我在想说，有一天哦，因为我是发现我年纪越来越大，有一天我就在这边跟家长说的时候，会不会我的侄子也在这边做的？他的这个小孩在这边上课，因为我最近有几个侄子都在罗东读结婚的。所以我看，因为我在从事这个行业将近20年了哈，在做这个数学教育，就将近20年。那每一次回来，我都有机会，他来的时候，因为我一般的都跟老师上课嘛。那回来的时候，我都觉得很高兴，因为又可以跟这个我们宜兰的，最少我觉得我对宜兰好像，最少对我们自己的家乡的人，大家传递一些交换一些。这个有关数学教育的信息啊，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嘛，所以我首先呢也是恭喜各位家长，就是小孩子呢要升到1年级了。实际上升到1年级，可能在座的家长，有的小孩可能有2个、有3个，不一定哈，有的小孩已经到1年级了。那有的可能是第一次这个孩子要进入1年级。其实我很羡慕的哈，为什么我很羡慕？因为我的小孩今年。老大今年读大3了，但是我最小那个是小学5年级。我常常想说，哎，这个大3哦，现在读到大3，你要管的很难管的。但想说，如果再一次的话，我会怎么来教育他？但是往往是什么？没有再一次啊，反正就是已经大3了哦。晚上他说要去约会，他说不回来就不回来，他说要怎样就怎样，对不对？我常常跟他讲说，你不要跟我讲那么多了。我以前也读过大学哦，你在大学里面做什么事情我很清楚，但是要交代就好了。哦，并不是要把它管得很死。那但是我讲说，各位家长觉得蛮好的，就是说，它是一个新的开始，要很慎重，要多投入更多的心力。哦，那希望这样能够一切哦，也不是说一定符合你自己想要的一个未来的发展，就是孩子未来的发展。但是最少，我觉得说，我尽力了，然后我也做了，然后我应该给的都给了。那这里面呢，我先跟家长讲，就是说，实际上我们现在在这几年来哈，其实不是这几年来，就是这10几年来，我们大家的感受就是说，这10几年来的那种整个的社会的变化哈太快了。我记得我在以前我常常在跟人家讲的时候，就我不经意已经过了10年，为什么？我以前常在上课的时候就跟很多家长讲说。我们要培养21世纪的人类，21世纪的人类。当时在20世纪的时候，结果突然21世纪又过了10年了，20世纪又过了10年。所以呢，这里面我就首先呢，就只要跟这样讲，就是说，这是高尔上次拍了一个美国副总统，高尔拍了一个片子，他说，你知道吗？就是整个讲这个地球环境的变化。那顺便讲一些趋势。他说我们现在呢，我们必须教导现在的学生呢，长大投入呢目前不存在的工作，使用根本还没有发明的工具来解决现在不知道的问题，没有无法想象的问题。这个以前如果说我们在20-30年前讲的话，我们觉得说讲什么我们听不懂，可是现在来讲，这样大家各位讲通通都懂。而且懂呢，不只要懂，而且这是什么？这是事实。这就是事实。因为你碰到了太多的东西是什么？不可预测的，不可预测的。所以呢，有关就是说，未来各位家长要给孩子要受什么样的教育？实际上，我只跟家长建议一件事情。第一个就是说，
你要想你的目的是什么？因为我看过很多从事这个教育工作，这个20几年了，常常碰到的家长就是常会讲说，啊，可以给他公开礼拜，哦，谁说不错，谁说不错，所以我把孩子要去学习送去学什么，往往忽略了什么本质，你到底希望得到什么东西啊？第二个就是说，也不要听人家讲，自己去了解，自己去了解，第三个更重要就是说，把时间的你今天所学的东西，这个东西呢，把时间这个未来性的拉长一点点，不要只看到说，就是说眼前的。我们往往是教育做个教育工作者，就是最辛苦的是什么？最辛苦的就是说，你不能你如果说只是好，我今天教你什么东西，你明天就会了，那些东西都是不切实的。实际上很重要是什么？我们今天教他东西是什么？他未来要用得到的。所以我记得我小时候在我家里常看到一个病人因为我家有很多人都从事教育工作者从我祖父、我叔叔，有一大堆人那我在常常看到一个病人，他说10年树木，100年树人。我小时候的时候看到这个病人，我一直搞不清楚。我说人哪有活100岁？我当时是这样想，树都有活什么几千年的神木啊，干什么？可是我当时小时候不知道那个什么意思，只是一直在怀疑说这个有没有写错啊？什么10年树木，树木都是100年的，那个100年树人，人哪有100年的？但是当我在从事工作的时候，我才真正了解说，实际上你在做教育工作者一个很辛苦的地方，或者今天各位家长今天在教育孩子很多很辛苦的地方，就是说，你今天不要想说会有速效的东西，没有，绝对没有速效的东西。也就是说，比如说你要改正他一个习惯，或者培养他一个习惯，绝对不要想说，你今天你要这样做哦，好，明天也要做哦，后天要做，大后天他忘了，人家说，我都教你3天了，你为什么第4天不那样做？往往我们的耐心不够长，然后就怎样，就把它忽略掉了。然后我教你都不会做。所以同样在做教育也是一样，就是你今天让孩子学东西的时候，你要想的是什么？它是潜移默化，然后慢慢生根，可能1年2年，他才能够什么，才真正发挥出来的，而不是你不要想说，我给他5上，明天可能不要上。这些当然是 OK 啦，但是我想说，你最重要的目的不在这边，因为教育不是只是在看到眼前，是看到什么未来，未来，因为他们所面对的环境是未来，眼前只有什么成绩而已，但是未来这个眼前的成绩不一定代表你未来的东西，所以这个是跟家长共鸣一下。那接下来，因为今天主要跟家长谈的是数学教育，数学教育，我们讲说。数学教育我们这样讲说，教育的目的是什么？教育的目的是什么？而这样问家长，好像觉得这个突然很头大，你要做申论题还是什么？其实我们在讲说，我们今天教育的目的是什么？其实大家不用想那么多，就好像各位家长送小孩来读书，为什么？就是这样了，就教育目的嘛，对。为什么？只有为一个东西，为什么？希望他未来能够很好。那未来怎么能够很好？就是说。今天所学的东西，未来能够用得到，或者在未来的生活里面，他一定受过我们从小培养他的这些教育、这些技能、这些的知识，他未来能够用得到，然后在未来的社会能够做得很好，这就是教育的目的，这教育的目的。那数学教育的目的是什么？数学教育的目的其实同样就是说，我们今天教给孩子的这些数学的东西，希望他未来能够用得到，希望他未来能够用得到。那我想请教各位家长我们大家想想看你以前所学的数学现在在生活上哪些地方会用到？买东西，各位家长说买东西，还有呢？买东西好，我们再请家长说买东西，请问家长，你都到哪里去买东西？会到哪里去买东西？大卖场，很多地方嘛大卖场好。我们说以前所学的数学，我们现在不要讲的太深太什么，我们就想说以前所学的数学哪里，我们现在生活上哪里会用得到？那这位家长说，我们去买东西会用得到。那我会再问这些家长，你会到哪里去买东西？他们会去大卖场去买东西。好，我们来想想看说，你到底会不会用得到？好，我们到大卖场去买东西，在那个这边有银行，对不对？然后往那个什么，往
那个清水公园那边还有一家那个叫什么名字？洗护会。哦，洗护会对不对？哦，好了，我们就开车就到那边去买。然后去买东西的时候，然后你就东西拿一拿，对不对？拿了一堆哈，这个罐头、可乐什么东西拿一堆。那推到那个收银台那边哈，就是要结账那边，他怎么给你算钱的？他是不是这个拿起来，好，那就表示这个东西，然后就这样，这边有条码，对不对？咚，跟你算了，一共表示2850块。好，你现在会用到，假设了哈，这个假设了，每个不一样哈。第一个，你如果会用到你的数学能力呢？第一个数学能力，有一定不是说，你跟我算2850块，稍等一下我计算看哦，看对不对？没有嘛，对不对哈？所以你用到第一个数学能力是什么？我在里面拿出来3000块给他，因为知道3000比2850块多，对不对？会用到第一个数学能力。第二个数学能力呢是什么？我算算看哦，你要找多少钱算算没有？为什么？他说收你3000，按下去以后上面找你150，对不对？你稍等一下，是不是真的150？没有，你也不会去算，反正就是150。因为这个3000减2850块比较好算，如果3000减2673块。那很麻烦，稍等一下我算一下，但是你也不会算，为什么？因为他干完以后就跟你说，找你多少钱。那找完了钱以后，你会用到第二个数学能力，什么数学能力？数数，你要算去8好了，卖剩5然后找你8你只要150所以你用了这2个数学能力。但是呢，我要跟各位这样讲，实际上大部分家长连这2个数学能力都没用到，为什么？一共2850块，你下一个动作是什么？拿个信用卡收卡，所以你要怎么签名，对不对？好像那个中国信托，我不知道有个 A-Pass 卡还是什么卡，那个还不用签名的嘞，还啪过去的，哇，你通通都没有用到，结果就完毕了。那你刚刚你们讲说，那我们以前所学的数学，我们到底用到什么地方？对不对？好像我们现在生活上好都没有用到了，都没有用到了。所以呢，我们在生活上都没用到了。那我们现在请教各位这样说，那你觉得，因为刚刚我所用到就是要算嘛，对不对？那你觉得计算呢？计算呢，越来越重要还是越来越不重要？重要。反正有2个答案嘛，一个重要，一个不重要嘛，对不对？现在都要电脑，没有人在用。所以计算呢，刚刚就这样，计算越来越不重要，有没有别的答案？因为答案叫做重要，对不对？一个答案叫不重要，一个答案叫重要。我要跟家长讲说，计算以前不重要，以前计算不大重要，现在计算越来越重要。但是怎样？我们都没有办法算的，我们没有办法算。以前计算很重要，现在计算以前计算不重要，现在计算很重要，但是我们都没有办法算的。为什么计算说很重要呢？你有没有觉得说杂货店越来越少？有没有？各位家长有没有觉得杂货店越来越少？那个7-11啊，什么超市啊，越来越多，对不对？杂货店越少。你知道杂货店为什么会越来越少？用算盘。杂货店也不一定用算盘啊，人家杂货店也有计算机，也可以按啊，对不对？不能讲说人家杂货店用算盘，对不对？还有杂货店为什么会越来越少？各位家长，请问一下，你讲个理由，一个理由就好了。杂货店要算比较慢杂货店为什么会越来越少？杂货店为了越来越少，只有一个原因而已杂货店会越来越少，就有一个原因，因为什么？因为你们都不去买，所以它就关门，对不对？它就这个原因而已嘛，你们都不去买，所以它就要关门。那你们为什么不去买？我们现在来想说，你们为什么不去买？因为它无法满足你的需求。杂货店无法满足你的需求，所以你就没有去买。那杂货店为什么没有办法满足你的需求？为什么便利商店可以办法满足你的需求？你看随着时空这样推移过来，这实际上你要把整个人类的生活这样慢慢看到。以前小时候，因为我刚才住罗东嘛，所以我们都很清楚我不知道有没有人住在这边附近的在那个什么林森路那边，原来有家杂货店，现在不知道在不在，我不知道，因为我弟现在在啊，还在吗？对，在。福德宫豆浆店旁边，豆浆店的旁边，豆浆店的旁边。
那以前我小时候常常去买啊，对不对？哈，那但是后来就比较少去了。现在来讲，比如说我要是回宜兰的话，我可能车就开到顶岛去了，哦，就开到顶岛去。当然，如果那一家关门不是因为我们去买的原因哦，一定是你们少去买哦。我们这样假设的哈。那我讲说，我们到超市去买，就是我刚刚讲早餐店为什么没有办法满足你的需求呢？我们刚刚讲说，那个计算，你刚刚怎么算？就用条码算，对不对？你们各位家长，你知道条码最重要的功能是什么？条码，这个商品上面有个条码，对不对？那你去买东西的时候，他会给你刷，咚。最重要的功能是什么？最重要的功能不是给你算钱，做管理的。哦，最重要的功能是来做管理的。做什么管理呢？比如说。你这个月式光纤锤进了100箱，进了100罐好了。然后我每卖一个，我就刷一个，卖一个出来就卖一个出来就卖一个出来的。所以说到最后的时候，它里面的系统里面写着啊，我如果剩下10瓶的时候，你就要跟我讲说，我库存没有了。哦，所以他每天在跟他统计什么？每天在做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卖的比较多？什么东西卖的比较少？什么东西库存太多了？什么东西库存太少了？那这样才有办法满足你的需求。以前为什么可以不用满足你的需求？因为我刚刚讲的，以前为什么不用满足你的需求？我记得小时候的时候，我都住宜兰所以以前住东山。我记得小时候的时候，我妈妈在傍晚的时候会叫我去杂货店，有时候会叫我到杂货店去买什么东西。可能在座的家长或许也有那样的经验因为我年纪比较大，经验比较深。他会说：“你干嘛点去买这糖的？去买这盐，去买这米粉、太白粉，反正大概是这样，反正就是小时候，对不对？”那小时候就说要走路嘛，走一段路不会很远啊，哈，那走一段路，然后可能就2毛钱给你哈，也是买那个什么买2毛钱的，或者是剩下的什么5毛钱给你。请问你有什么选择？你到杂货店里面有什么选择？有什么选择？就是毛钱干嘛讲1罐、2罐、3罐、4罐啊，臭干啊，对不对哈？那个话梅或者是什么猫耳朵、金干嘛等就这样，这个口感。一张纸放起来包在一起，那个芒果干吃起来嘴巴红红酸酸甜甜，就很满足就回家了，是不是这样？现在你把你的小孩带到那个超市去你知道等一下妈妈去给你买东西，买出来的东西看一半跟你讲妈妈我不要这个，对不对？他不要这个东西啊。那如果所以一样说，我们到很多地方去买东西的时候，就是我们今天为什么不去杂货铺买东西，杂货店去买东西，为什么会到超市去买？因为超市它能够满足你的，比较能够满足你的需求。怎么去满足你的需求？就是什么？透过这些的计算，透过这些的统计，来满足你的需求。知道说，你可能会买什么东西，我必须要准备什么东西，我才能够满足你的需要。所以我们刚刚讲说，因为我刚刚为什么谈到计算呢？因为在以前大家都会把数学跟计算画上等号，画上等号，让你也会计算你数学脑的等等的情况。那我今天要跟家长讲的就是说，计算跟数学当然是基本上是有差异这等一下再讲。但是我要先这样讲说，计算呢越来越重要，比以往更重要。以前不用算那么多，杂货店只要早上开门，终于打开，圣公来电话给金，晚上关门的时候再算一次里面多少钱，多少钱就是今天做的生意，对不对？现在如果这样，没有办法生存。它必须有很多的报表，很多的东西，所以计算越来越重要。但是呢，这些东西我们都没有办法算，我们都没有办法算。所以在以前我们把数学跟计算把它挂钩的时候，我会觉得计算很重要，计算很重要。但是你会发现说，计算真的很重要，但是不是叫你去算，你没有办法算的。就算你要算，你也没有办法算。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已经没有办法计算了。所以数学教育到底要教孩子什么东西？这也就是说，从民国85年的时候就开始教改。各位算非常幸运，我说非常幸运，就是说，因为前面从85年那时候那个10年教改，那个是真的是纷纷攘攘，你们孩子刚好跳过来的。像我说我的老大就是大学3年级那一个，他就是教改的第一届，教改的第一届，所以我对教改什么年我比较清楚，因为刚好是他的第一届。那时候教改的时候呢，为什么要做教改？就是因为整个社会环境在改变。因为教育是什么与时俱进的，不是说高炸过后，还是说高炸它后，没有这样，因为它一直在改变。你必须要随着这个，他未来面对什么样的环境，你要给他什么样的能力，他才能够去面对什么未来的环境。
哦，并不是说以前这个东西很好，问题说未来用不到，你以前东西很好没有用，哦，所以它教育都是一直在改。所以呢，所以数学教育呢，除了我们以前的认知以外，现在更注重的是什么？思考的训练跟解决问题的训练，啊，解决问题的训练。那怎么样来培养他的？就是说现在小学的课程里面，哈，他怎么样来就是说让孩子呢，哦，能够给他一个多一点的一个思考的训练，哦。实际上在小学的课程里面本身就在改变的，跟我们以前读书是不一样的，哦，不一样的。比如说，它主要的精神，我把它分成2个哈，小学的课程的精神，我主要把它分成2个。第一个是多想法，哦，第一个是多想法。什么叫多想法呢？就是希望孩子能够从不同的角度去做思考。那很多的多想法，好像大家家长看，知道多想法，可是怎么样叫他多想法？其实我们很多在生活上，我们就说，你就这样做，你就这样做，哦，我的想法就是这样，我们就直接传达给孩子。这样一个什么固定的 fix 的想法，那很多东西你也不能跟他有太多想法。可在数学里面，它本身它就可以存在很多不同的可能哦。所以我们来举这样的例子哈，这是小学1年级课程的例子哈。他说，男生有9人，女生有6人，男生和女生相差多少人？请问各位家长，这 A、B、C 哪一个是标准答案？随便猜一个。最少1/3的答案。好，男生有9人，女生有6人，男生和女生要多少人？第一个9减6等于多少？第二个6减多少等于9？第三个6加多少等于9？好，3个答案。觉得第一个答案对的，请举手。好，第2个答案觉得对的，请举手。好，后面还有这样讲。第3个答案觉得对的，请举手。第3个答案。3个都可以，对不对哈？所以你看，我后面没有第4个答案。以前我们在考试的时候，以上皆对的请举手啊。所以你们都是以上皆对的。你们很奇怪的，如果说在10年前问的话，只有第1个答案对而已啊，其他都不对啦。你看，你可以看到他时代的改变是这样，或者是你在读小学的时候，你写第2个答案，你看那个老师，我在叫他旁边去罚站，你在想什么东西？就9减6就好了，你在写什么？6加多少等于9？那这为什么这3个答案就要家长讲的？这种会傻呀，这其他没傻。很奇怪的，为什么都可以？我说为什么都不可以？对不对？那为什么以前不可以，现在可以？其实不是说以前不可以，现在可以的，就是说以前我们没有办法开放出来，让孩子去了解这个东西，或者以前我们自己也想这个东西。你要跟我讲说9减多少等于6，可以，我觉得可以。我记得在80几年的时候，我有次去跟在台中跟一个社区托儿所的老师上课，就我上完课了以后，然后就那些老师就说，徐老师，我能不能问你一些那个小学数学的问题？我说没关系，你来问。他现在学校那个什么9减6，比如说有这个题目他说9减多少等于6，9减多少等于6，答案这样怎么可以呢？我说，你觉得为什么不可以？答案你一定要写在等号后面。就是说以前我们答案要写在等号后面嘛，对不对？可是我们在用比较宏观的角度来看，谁问你怎么写的？人家只问你说什么？后面那几个字相差多少人而已。有人问你说，你那个答案怎么写吗？没有。但是我们以前很注重这个东西，对不对？所以当时在10几年前，有个老师说，不是都要写在等号后面吗？对不对？那这个我要跟各位家长讲很多家长可能是3个都可以，但是你会把它假设正在做的时候，你还会觉得说应该以项编号，对不对？实际上在小学1年级没有这样，就是这样做，这样就可以了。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第一个想法，男生的人数减掉女生的人数就是等于什么？相差的人数，对不对？所以9减6等于多少？那9减多少等于6？为什么可以呢？他说男生的人数少掉多少人会跟女生一样多？是不是一样是什么？男生和女生相差多少？所以这个真正在做的时候，不是是讲都讲对了。你不要叫孩子说，因为他是1年级我要跟各位家长强调他是1年级，你不要叫他说，假设你写这个东西，然后你在家里跟孩子讲，妈妈跟你讲这9减多少的，这个要移过来9减6，然后再等于多少这个从我数学角度来说，移项变号，你知道吧？但是不要这样教，就是说，你看9减掉一个多少？8，再减掉一个什么？7，再减掉一个什么？6所以9减掉3个就是0。那你不要说，你现在不要跟我讲说，这样还要算到什么时候会被逼开档期？
没有，因为他是1年级，我就要跟家长讲，因为你给他是什么一个概念，不是教他什么怎么算比较快，不是这样，所以他是就强调一个什么8、7、6哦，家长要记得，你讲你哪种算过来9减6等于3哦，很快很厉害，不是，他的重点不在那个地方，他重点是要让他知道说哦，他的想法是这样哦。再来一个，那6加多少等于9呢？就是说女生增加多少人会跟男生一样多，是不是一样什么？男生和女生相差多少人？那增加多少人一样是什么？6什么？来我们再加一个什么？7、8、9，所以加3个。哦，所以1年级呢，就是我所谓多想法，就是说一样一个题目说男生有9人，女生有6人，男生和女生相差多少人？哦，它可以什么？9减6等于多少？或者6加多少等于9，或者9减多少等于6，一样通通都可以。这是在小学课程里面，跟我们以前在读书不一样。以前这个时候9减6就好了。我记得刚教改的时候，有些家长会抗议，因为我做出来要求，结果你还跟我说什么6加多少满赛，9减多少满赛，本来9减6的后啊，你给我嘎这个这一起，它都乱掉了，到底要用什么方法才对？其实不是哪个方法才对，就是说要让孩子能够体会说哦，原来这样也可以这样，就是他在考试的时候，没有人特地说，你一定要做什么6加多少等于9哦，因为这个是不一样，因为这个东西概念如果懂了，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一个铅笔有52块钱啦，小明现在有49块钱，还要再增加多少钱，他才能买到一个铅笔？他如果49加多少等于52，他这样是算的比较快。这种50、51如果算出来，你要跟不行哦，这个要什么？50减掉49然后再接位干什么？所以没有一个什么，你说这种想法好不好？你说基本上是省。如果刚举到例，你会觉得这一块49种50、51算出来了。所以不要去把它，绝对不要去判断说这些后果不好，这些后果不好，那只是一个经验，一个新的教育的过程里面，希望给孩子这样的东西。因为我们刚刚讲过说，因为我们现在在教的孩子都不是在应付我们现在的问题嘛，不在应付可能未来还没有产生的问题嘛。这是第一个，现在小学课本里面的一个精神我们叫做多想法这个各位家长以后小学看到的题目的时候，如果你要教孩子把课本看清楚，然后先把你以前所学的先放在旁边，要不然你看课本里面常有说看你怎么做。课本现在很多人说看你怎么做没有那个不是我们以前断例只有写好了，然后就是叫我们做练习，很多课本是说看你怎么做，那个地方就是让孩子会有比较大的发挥的空间去形象。第二精神呢，就是所谓的，就是培养他的解决问题的能力刚刚是从思考，希望从不同角度去思考。第二个呢是培养孩子的解决问题的能力。解决问题，所谓解决问题能力是什么？我们叫做多方法。什么叫多方法呢？就是很多不同的方法，很多方法。我们家长也都知道那家囡仔他跳着，咱讲不是考这个名，马他的嘛，也可以这样，可以这样。我有时候在幼稚园里面，我跟幼稚园老师开玩笑说，如果你在操场上面小朋友在玩球的时候，就不小心球卡到树上，请问有几种方法可以把它拿下来？我就这样问幼稚园老师，每个老师都有很多方法我说小朋友有几种方法可以把它拿下来？他说用竹竿把它戳起来，爬上去把它拿下来，拿石头丢下来，拿球丢下来。我说不对，只有一个方法而已，报告老师，请老师拿下来。为什么？因为你拿竹竿拿丢掉多吐的话，大概是我们要赶紧打就搞大，对不对比如说，这不是说学校说不给他用多一点方法，不是啊，万一怎样？万一球石头一丢。难道不能用石头丢吗？可以。可是万一没有丢到球，丢到人怎么办？或丢到自己怎么办？爬上去当然也很好啊，他拿没拿走，所以干脆就跟他讲说，看到这种情况就跟老师讲不是说学校老师不给他什么多方法干的，不是应该考虑到家长的很多的一种或者环境的安全等等的情况，对不对？所以这里面有很多我们希望说，那明天他跳着，看老师用这一号那，但是我们实质上我们很多东西我们是什么？这个不能做，这个不能做，不是知道在学校里面，在家里也是一样，这个不可以讲，这个不可以，这个不可以怎么样？但是我们怎么让它多方法？所以在数学上面，就它比较灵活的空间，我们来讲它多方法。所以呢，比如说我举这个例子18个苹果，每6个装一盒，一共可以装几个？这是小学2年级的课程，2年级的课程。那我们讲多方法就有很多种方法所以没关系，大家随便讲。这位家长，你讲个方法，你会怎么做？
啊，你都已经知道3个盒子的啦，好，对不对？你都已经知道3个盒子的啦，对不对？好，没关系，你用你的方法，18个苹果每6个装1盒，对不对？那就1个盒子装6个，一直装到结束为止。哎，对哈，就是说装6个，装6个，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意思，我简单的讲哈。这个意思是说，装一盒是6个，对不对？再装1盒，12个双双看，对不对？你不能跟我讲说6个这样就可以，我都要知道6个这样就可以，那这样就把答案算出来，对不对？所以当然不是啊，假如说哎，装1盒是6个，装了1盒是6个，对不对？然后呢，再装1盒看看，算看，12个，哎，12个好像还可以再装1盒，对不对？哈，所以12个再装1盒，刚好18个，所以一共可以装1盒、2盒、3盒，对不对？第一种方法，第二种方法你会怎么做？你平常都会怎么做？不要特别想方法，对不对？18个苹果每6个装1盒，一共可以装几个？是不是？8除以3等于6，对不对？我们大人的做法。第3个方法还可以怎么做？有没有家长知道？减哈啊，减是什么意思呢？18个苹果装了1盒以后剩下什么？12个，对不对？12个再装1盒以后剩下什么？6个，6个再装1盒，刚好什么？装我，所以装起来1盒、2盒、3盒，对不对？第4个没关系，不用讲的就可以了哈。第4个还可以怎么做？有加法，有除法，有减法，还差了什么法？乘法嘛，对不对？乘法是什么呢？6个装1盒，不是装了几盒以后等于什么？18个。所以呢，6、1、6、6、12、6、3、18，就装了3盒。第5种方法还可以怎么做？最简单的方法是什么？最简单的方法，他放在小朋友就会做了。1、2画了18个圈，对不对？然后怎样？1、2、3、4、5、6，1、2、3、4、5、6，1、2、3、4，这样可不可以？对不对？是不是这样？那我想请教各位家长，哪个方法比较好？随便挑一个，你觉得哪个方法比较好？1、2、3、4、5，第5个，哇，我也最喜欢第5个。那这里面我再问家长，这是2年级的题目，对不对？这第5个方法里面哪个方法不能用？第2个，你知道为什么不能用吗？因为还没教书嘛。可是以前出这个题目的时候，是不是我们已经教书啊才有出这个题目？对不对？没有教书啊，你怎么出这个题目？这明明是书法的题目嘛，对不对？你要教书法才有出这个题目。所以现在你看都变了，有没有看到？这整个的教育的，因为我们以前读的跟现在小学读的都变了。所以大家可以这样说，他很喜欢这种方法，我也很喜欢这种方法。就有一天他们老师出了一个题目，108个苹果，每6个装1盒，一共可以装几盒？请问一下，画圈圈好不好？他告诉我们，连着又画圈圈，哇，人家都下课了，对不对？我要跟各位家长讲，多方法的精神是什么？108个苹果，每6个装1盒，一共可以装9，连画圈圈都是很好的方法。为什么呢？我还要会除法，我早就是108除以6这样算了，对不对？那不会算，那我用乘法好了，6乘以多少等于多少，对不对？我慢慢这样算。我会加法，我会减法，我早就算了。我如果通通都不会的时候怎么样？我还可以画圈圈。所以画圈圈不是就是我拿每条起，我统计我买要什么？画圈圈，我还有机会把它做对。所以在多方法的过程里面，你们现在孩子在读到小学里面，在做这些数学里面，有时候只说妈妈跟你讲，不要用课本的方法，来，这用乘法比较快，用除法比较不是，他是在教他一个什么思考的概念。所以当然不会出108叫他去画了哈。我现在讲说不会100的，但是我想就算真的出108，我慢慢画怎么样？我会乘法，我会慢慢画吗？对不对？我会除法，我会慢慢画吗？我打文呢，我在慢慢画嘞。我会加法，我还慢慢去加嘞。但是我万一我加法觉得有问题，我里面什么108我都画出来怎么样？6个。所以现在来讲，新的学校的教育里面呢，就是说很需要呢，除了在学校的课程里面，因为学校一个老师要教那么多学生，实际上我们把这个精神跟家长讲，然后呢，就是说学校老师要教那么多学生，你也不能太苛求学校老师他能够怎么做。但是新的数学就是这样，好，所以今天呢，我大概跟家长讲说，未来你孩子到小学里面面对的数学的很基本的一个观念，不要说，刚刚我500块，他写的新加500块，那为什么要教这些东西？实际上就是希望他未来能够过得很好。因为这些知识是他未来会用到的。好，谢谢各位家长。